我们现在来介绍 Neopower 电动工具14.4伏振动电钻。首先，最前面的这一段部分为夹头，再来是电钻的功能选择，一字铁锤符号为振动功能，转过来斜线钻头符号为一般钻孔功能。再往后面看，会看到15段的扭力调整，数字越小扭力越小。数字越大，扭力越大，15段为扭力最大。再往后调一格是电钻档位，上方黑色部分的区块为磁铁区，可以用来吸附准备使用的起子头或者是螺丝。后方为气泡水平仪，转回来。开关两侧有正反转按键，箭头朝后为反转，另一面箭头朝前按到底为正转。按压开关的同时，会看到前方的 LED 指示灯自动亮起，下方是电量残余指示灯，有一个小小黑色的点，按下去，3个灯全亮为电量全满，2个灯为一半，1个灯则需要充电。最后，在开始使用之前，我们套上安全环，以防机器滑落造成意外或者是人员的伤害。